再向各位提出的待局長。代理主席，這席我們審議的呢，是將沒有修訂的14個開支總目納入附表。總的來說，這14個總目涵蓋11個政府部門和機構，包括審計署、醫療輔助隊、政府統計署、民眾安全服務署、政府化驗署、申訴專員公署、選舉事務署等等。事實上，就著每一個開支總目的預算，議員已經在4月上旬的財委會特別會議上面作了相當詳細的審議。每一個開支總目都是政府周年預算的一個重要組成部分。我聽到議員講到香港天文台、醫療輔助隊等的開支預算。香港天文台來講，2014-15 年度的預算開支是2億5000多萬元。天文台向市民、特殊用戶、航海界和航空業人士提供天氣預報服務和發出警告，以減輕惡劣天氣所造成的人命傷亡和財物損毀，以及對經濟和社會活動的影響。香港天文台的天氣預測總部和機場氣象所負責為市民、航海界和航空業人士編製和發布天氣資訊、天氣預報和各類惡劣天氣的警告。香港天文台呢，亦都負責促進市民對天災的認識和提醒市民作出防備。2014-15 年度裏面，香港天文台將會一繼續將它的電視錄影廠設施升級，以支援新的電視氣象服務；二加強向傳媒提供氣象服務，以應付傳媒和市民日益增加的需要；三繼續加強它的網站內容，以應付市民不斷轉變的需要，進一步發展以流動平台和社交網絡平台提供氣象服務；四善用最新的技術，加強數碼天氣預報服務的內容；五置換電腦設施，以助加強臨近預報服務；加強香港天文台的電腦網絡集導器，改善和外間系統進行數據通訊時候的安全性、效率、可靠程度和兼容性，以支援天文台賴以達成使命的重要服務。還會購置新的激光雷達，以取代設在香港國際機場南跑道日趨老化的系統，以及六就香港國際機場已建的第三條跑道的風切變情況進行初步的研究等。香港天文台負責監測香港的環境輻射水平，並且採集空氣、泥土、水和食物等樣本進行輻射測量。在發生核事故的時候，香港天文台會通知政府部門和評估事故對香港可能造成的影響，並且向政府部門建議防護措施。此外，天文台亦都為參與執行香港核事故緊急應變計劃的其他政府部門人員安排輻射監測訓練和練習。2014-15 年度裏面，香港天文台將會繼續落實香港和廣東
就輻射監測和評估所協定的安排，繼續聯同其他政府部門和廣東省有關當局進行緊急應變的演習和練習，繼續安排輻射監測和評估的培訓等。香港天文台負責維持香港的時間標準，以及為公眾提供報時信號。2014-15 年度裏面，香港天文台將會繼續以具效率的方法向用戶提供氣候資料數據，並且加強氣候資料網頁，方便用戶瀏覽有關資訊，繼續研究氣候變化對香港的影響，特別是因應政府間氣候變化專門委員會最近期的評估進行研究，增進市民在這方面的知識，以及繼續掌握區內評估風暴潮、地震和海嘯風險的最新資料。議員又講到醫療輔助隊的情況，醫療輔助隊在2014-15 年度的預算開支大約8000万元。醫療輔助隊負責在發生緊急事故的時候提供志願醫療服務，以支援衛生署、醫院管理局和消防署的常規服務，而平時則為政府各個部門和外界機構提供輔助志願醫療服務。此外，又為紀律部隊人員和其他合適的公務員提供輔助醫療訓練，藉此提高他們的行動效率和成效。2014-15 年度裏面，醫療輔助隊會在針對流感大流行的應急準備工作中，加強志願隊員的行動效率，提供輔助醫療訓練，以配合預防和監控傳染疾病的工作，繼續招募少年團團員，最終目標是2019年招募共3000名團員，以及在偏遠的地區各社放點、接觸點和全港的監測中心，向醫療輔助隊隊員提供消除輻射污染訓練，作為應對核事故的準備。議員又十分關心選舉事務處的工作情況。選舉事務處2014-15 年度的預算開支是2億6000多萬元，旨在為選舉管理委員會提供所需的行政支援，協助委員會有效地履行在《選舉管理委員會條例》內定明的法定職能，以確保選舉公開、誠實和公平地進行。選舉事務處會根據選舉管理委員會的指示，實施委員會就立法會地方選區和區議會選區分界的檢討和劃定、選民登記以及進行和監督選舉的事宜所作的決定。2014-15 年度裏面，選舉事務處將會繼續為選舉管理委員會提供行政支援服務，包括一、進行選民登記運動，包括更新登記冊裏面的選民資料和推行相關的宣傳措施，鼓勵合資格人士特別是年輕人登記成為選民，核對第二是核對現有登記冊上面選民的登記資料，包括與政府和其他部門進行資料核對程序。第三就是會檢討整體選舉安排，以便在日後的選舉中為選民和候選人提供更佳的服務。議員講到了多方面的意見，我在這裡就是扼要複述一些，做了一些回應。主席，我謹此陳辭，懇請各位議員支持將這些開支總目納入附表。多謝代主席。我現在向各位提出的待決議題是上述各總目的款額納入附表，現在付諸表決。贊成的請舉手。陳偉業議員。
要求記名。陳委員要求記名點票，點票鐘會響起五分鐘。
開始表決。何俊仁等議員是否在席但不表決、不參與表決？請各位核對你所作的表決。如果沒有問題，現在停止表決，顯示結果。表決結果：出席的委員55位，35位贊成，7位反對，1位棄權。議題獲得在席委員以過半數贊成。我宣布議案獲得通過。有14